妈妈回来啦！妈妈！这是我的孩子和老公，我一定要克制自己，不能生气，要保持微笑。打伤了还带痣，哭了还带红，一定是我开门的方式不对。妈妈来了！没有错，这是我老公，孩子是亲生的，是亲生的。妈妈！打伤了还带痣，哭了还带红，一定是我开门的方式不对。妈妈来了！没有错，这是我老公，孩子是亲生的，是亲生的。妈妈！